黄麒英，不愧为红拳，一代宗师，果然名不虚传。你岂俾我？我黄某人同你素未谋面，你点解要暗示我？我嫌铁心，接单攞命，从未失手。今日遇着威震两广嘅黄师傅，就算系对唔住，我都要做一次。哼，原来阁下就江湖上谈虎色变嘅冷血杀手，嫌铁心啊！好话啦，哼，不过你遇着我黄麒英，都怕冇咁顺他啦。 咁就要黄师傅你多多成全啦！手系两扇门，全凭脚打人。 黄麒英，明年今日就系你嘅生日。